GMA Hit 荣耀金曲三四，大家好，我是明珠。大家好，我是黄伟晋。伟晋，你有没有觉得既视感非常重？去年的时候呢，我们也是一样，一起主持了荣耀金曲，没错。而且你今年挑战金曲红毯，网络上一致大获好评，谢谢啦。其实我要非常感谢明珠，因为跟你一起主持，我觉得我学习到非常多，而且我也非常非常的安心。谢谢我爱你，明珠。伟晋本位吃醋了。而且今天这个节目呢，我也可以跟我很多的偶像，然后音乐人交流啊，我觉得是一件受益良多的事情，非常的期待。没错，现在典礼的现场呢已经开始颁奖了，我马上就来欢迎第一组新科得奖者是谁呢？最佳作曲人奖徐佳莹。让我们欢迎最佳作曲人奖的得主徐佳莹。我觉得现在看到你们好像是去年一样的场景，我跟你说连位置都一样。对，好在你刚才在红毯上有一起跟我们喊出那个我们真的做得很棒，这只是一个咒语，就感觉这是一个好咒语，幸运咒语，自己讲。现在心情如何？就很开心，而且就非常满足，非常满足，就是一个很大的鼓励，然后就是觉得很感谢吧。嗯，刚才应该椅子都还没有坐热，立刻就站起来去领奖，这感觉也蛮奇妙的。对，其实今天还有入围非常多非常多的奖项在后面，有没有还想拿哪一个？是你觉得我这个我蛮想拿的。我觉得如果有的话，就是都还不错。哇，全拿？没有啦，就是当然就是如果可以拿会很开心，但是是真的我已经拿到一个我最想要拿的奖项，我真的觉得已经满满的感动。哎，要不要再想下一个咒语？你说魔幻咒语，明年的时候来的时候可以再集结。会不会太逼？就是已经要逼你做下一张了，是不是？马上 Q 下一张。我现在看到你都满脑子，我非常慢才 follow 到那个。怎么了？把手机拿出来拍。太慢了，太久了。你今天才拿到那个爆炸那个啦。对呀，我这个老古板。没事，今天不用爆炸啊，今天不用爆。对，就那其实我真的很想问一题，我自己私心想问的啦。好，你有没有演唱会的计划？有。什么时候？几月？年底。今年底吗？今年底会。是在蛋里面的吗？在这里。Oh my god！对，在安全蛋里面。好，看安全蛋的部分。好，今天非常期待，我们还可以多多见到佳莹再进来。待会再得一次奖就要再进来，好不好？好不好？我们在这等你。不跟你讲拜拜，我们说待会见。待会见，谢谢。See you。最佳新人奖，洪佩瑜。Oh my god！我真的死亡之组，这是一生只能拿到一次的奖项。天哪，现在心情如何？我很开心啊！耶！你刚才在台上有把要讲的话都讲完吗？如果没有的话，现在给你补讲。来，我刚刚少讲了，我想要把这个奖献给我家人。OK， 好，就是因为我妈妈呢，今天她没有来到现场，因为她说在家里看那个电视，我脸比较大。你的脸？什么意思？还有说，因为在现场就是比较难看到我的哦， oh, 比较难见到我本人。对对，然后他就说，那我就干脆坐在电视机前面，就是你那边就多这样，哎，就特写这样子看。所以他跟我的哥哥啊，然后我的嫂嫂、侄子，他们都一起看直播。哇，非常非常开心，这个奖真的是可以讲一辈子哎，真的，一生只有一个奖，而且今天其实后面还有非常多的奖项，入围八项嘛，在等着你上台好吗？想好怎么庆功了吗？有定好吗？今天会先跟唱片公司一起去吃庆功宴，然后之后应该会再请专辑里面所有的工作人员我们一起吃饭聊天。OK， 好期待他待会可以再回来专辑上，因为应该在很压轴啊，女歌手也是在压轴，对，都是在很后面。对，现在肚子还会不会饿？因为已经是齁到都不能吃东西的感觉，对不对？对啊。好，再齁一下，待会就有庆功宴了。我先忍到忍下。对，其实也非常期待你之后往后的音乐作品，有在进行了吗？在默默的继续填调中啊，就是想要做的是什么？
每一首都有他的故事，这样。了解。期待你的新作品。谢谢。才刚得奖就叫人家去，我们都一直逼别人说，期待下一届再看到他，下一届再看。加油！我就是要逼说的，我也要逼你。我要有了，我今天主持人回去，我就要去改那个词，烦死。哎，不要爆炸，不要爆炸，讲出真心。开玩笑的，也期待佩瑜待会再进来跟我们一起，好不好？谢谢，谢谢佩瑜。演奏类最佳作曲人奖，钟兴明、黄瑞峰，《市场里的苦瓜嫂》。演奏类最佳专辑制作人奖，钟兴明、Yannick Barman，《阿尔卑斯的日落》。OK， 欢迎三位老师，来来来，这边请。钟兴明老师，黄瑞峰老师，Yannick Barman，来来，谢谢，来。这边坐，哎，刚刚才在红毯跟你们说，哇，奖都只有一座怎么办？结果两位就一起拿奖了，来，心情如何？因为我比较多在金曲奖里面出现，因为我有比较流行的编曲，然后有自己有一些电影配乐的编曲，是，所以呢，感觉好像比较多机会这样的。那其实像上两支的那个讲座，我其实是没有来参加的。对，因为我刚刚坐在那边跟小黄老师在坐在一起，我们会觉得，那因为看着很多年轻人走进来啊，我们两个会觉得很像长官来，很像长官坐在那边，好像有点很开心哦。对对，我们两个很淡定的坐在那，对，有点小尴尬的感觉。因为做音乐就是这样子，它其实是在一个共同的状态下，在共同竞争的。那但实际上我们也没有说想要竞争，我们就只是说把我们会的做出来。那像小黄老师，他努力一辈子在这个音乐界音乐圈，他也贡献了很多他对于鼓方面的技术，对，但实际上他一直都是在幕后。首先我必须要承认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录这个专辑也并不是为了什么金曲奖，只是为了一个理想，也从来没有产生过的一个共鸣。那当我们要开始制作这个专辑的时候呢，我跟我女儿就一直叫圆我这个梦。我今年七十几了嘛，那想说录一个比较属于自己喜欢的一个专辑，那撞出来这个火花，也赋予他的生命，这个音乐的生命力。然后呢，这个撞击是什么个情，会产生鼓跟弦乐，那个是谁都没有去想到的事情。这是我体会到，所以我学习到很多是从他身上学习到。我平时都录流行乐，流行乐从早期录到现在，那这是我录过最好的一张专辑。哇，太棒了！真的，很大的肯定。因为刚才是得了两个奖项，两张专辑要好好听听。不过更重要的是呢，这一次有 Yannick you join our Golden Melody Festival， is this your very first time？ It's my first time, yes. And you win the prize.Do you know how to celebrate tonight? I don't know yet. I still try to calm down because it's something very emotional, very deep. Yeah. I don't know what we'll do later, but for sure we will do something. Yeah. Yeah. 一定要 do something, Devon. 一定要 have the party. Yeah. You have us have to have a party, drink all night. Congratulations. Thank you. 最佳歌手彭佳慧。等一下，你好像要像螃蟹一样先走进来。我转身的时候要用腹部的力量。OK， 来转，我们一起。哇，好了，好美，谢谢。不要离我们太远，谢谢。好，这样可以吗？来，先抱一下。啊，你好棒！天哪，好感人哦。董强，好开心。来，先坐下。来，先坐。真的可以喝哦。对，我们这边是可以很 free 的，边喝，这是水。我想脱掉这些裙子。现在，你脱掉我们会变深夜节目。是，蛮想看到这个画面的。那先不要，先来好好聊一下你的心情。是，佳慧姐现在上台领奖之后，真的不用再安姿色了。对。刚才得奖感言的时候，有好好的把你想要感谢的话一次说出来吗？没有。来，这你的机会了。我忘了告诉大家，就是我真的很荣幸跟台下这么多的客语的创作人并列在一起，而且他们真的努力了很久很久，所以今天无论如何是谁上台，都希望大家可以好好的听
听听我们现在非常时髦好听的客语歌。就庆功，庆功，今天要好好对。今天晚上吗？对啊，不然嘞，那什么时候？我们多想了。不会没有订餐厅吧，佳慧姐？啊，没有订后面的餐厅后面的行程吗？我没有订餐厅，但是、但唱片公司不是他订呢，他的经纪人会订啊。我经纪人应该也不会订，因为他就很想回家而已。啊，不行啊，跟我经纪人一样。哦，对对对，我还有一件事没有讲到，我有两个，我有一个群组，他们都是我的经纪人，一个是我自己的贴身的经纪人，然后一个是唱片公司的经纪人。对，两位我都称他们为后母，我要谢谢他们。每一天耳提面命，每一天，对，谢谢他们支持。天哪，我觉得佳慧姐真的非常值得说音乐人学习，因为佳慧姐已经是歌后了，对，可是这次竟然还跨了一个语言来挑战，其实我是觉得是一个非常非常，也可以带给很多后辈一个学习的一个榜样。我真心希望唱歌这件事情不应该因为语言而有所隔阂、限制，对对对，什么都可以唱。嗯，谢谢佳慧姐，谢谢，恭喜你得奖，谢谢谢谢谢谢。最佳客语专辑奖，严丰瑶，山狗大乐团。最佳客语专辑奖的山狗大后生乐团。大阵仗啊，大阵仗。刚才走上红毯的时候，我就一直在想说。全部竟然是今年红毯最多人的一组。刚才你们得奖也是全部一起扣上去吗？对对，因为每一个人都很重要。对啊，每个人都有机会讲到话。没有，只有严老师有讲到话。哇，那这样 Rita 你要先好好补讲一下哦。大家好，我们是山狗大后生，我觉得非常非常开心跟荣幸得到这个别具意义的奖，不管是对台湾的音乐，或者是对台湾的客家，对山狗大，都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阶段。因为其实音乐是不分语言，但是我们愿意用我们的母语发声，我想这是我们的特色。要把传统跟当代做连结是非常难做的，因为就是不是随便做就好，你要有文化的韵味，但是却是在编曲各方面，像严老师跟道文的编曲，让整张专辑还有我们南方当代弦乐团，真的我们听的时候好像电影配乐，非常非常的美。我想我补充一下，就是山狗大乐团后生乐团的特色跟其他乐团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说这个乐团不是一个主唱然后他为首，其他都是跟着他的哈。重点就是说，我们乐团其实是一个真的是一个团体的乐团，是。所以我们为什么会找大家时间可以一定要来？因为这个奖不是给我或是给 Rita 而已，而是我们所有人每一个人的 honor。对对，其实我的梦想是，他可能是一个百年乐团，一直延续下去这样。是是，有可能。我们已经开始在培养我们的小孩。Rita 的两个孩子一定很 OK 的、啊。对，就加油，加油，接下去这样子。得奖了，好好的庆功，再次恭喜你们，谢谢，谢谢，谢谢。最佳原住民语歌手奖，葛西瓦。欢迎葛西瓦，最佳原住民语歌手奖。对，我自己也是非常开心。来，这一组真的也是竞争激烈耶。对啊，这组都很强，还有你。没想到我们团体就拿到了。来，心情如何？就是现在都还来不及太开心，因为什么？因为不知道怎么开心。不知道怎么开心。现在，对，我们只能说，然后我下一步怎么？要冷静。对对，我觉得现在我需要很冷静，很冷静。嗯。对，享受一下。那你刚才在台上得奖感言有好好讲吗？有啊，因为有稿子。有准备稿。但是我是紧张感动到手一直发抖，然后字一直很模糊。我们是报喜不报忧。对。但是我。透过歌曲去把自己的心情先抒发出来，讲出来之后，会获得很多很好的回响，我非常感动，谢谢。我可以感受到他的状态真的还在那个很紧张的里面。他平常是很你那个之前我们那个节目你松到了，你真的还在紧张。可是你今天怎么忘记一个最重要的配件？你现在自己走进来而已，有一个最重要的配件呢。对啊，是你可爱的儿子嘞。现在在哪里？我暂时忘记他了。
好意思。讲他要记得拿。忘记你有带他来。儿子稍微忘记一下。因为刚刚要演出的时候先把他带去他妈妈那边。啊。对，所以这样啊，我们演出完要回去座位。直接颁奖，我突然忘记，对，最大的帮助都忘掉了。他今天呢，就在典礼的现场看着爸爸上台接受大家表扬，这个时刻一定烙印在他的心里。对，你真的做得很棒，谢谢谢谢，恭喜，可希望，谢谢谢谢谢谢。最佳原著名语专辑奖，请你不玩7086号。我们要来欢迎下一位得奖者，欢迎。最佳原住民专辑奖，厉害耶！来来来，整张专辑得奖真的是非常非常开心的一件事情，整个部落都要一起庆祝啦！对啊，来啦 ！Cheers！ 好渴啊，真的，不好意思。想问你刚刚在台上讲感言有没有漏掉的？现在就可以完整的把它讲出来。好像应该没有漏掉太多，没有漏掉，对对对，刚刚没有很紧张，你没有到很紧张，对不对？因为你的兄弟可希望他是整个语无伦次，他刚不知道在干嘛，甚至忘记他儿子在哪里了。其实我嗨点是葛秀尔拿奖那个时候，哦，因为替他真的太高兴，替朋友开心，然后两个好朋友一起都拿到金曲奖，我觉得意义非常大。哇，真的，难道是我们唱的比较好吗？在刚才台上，我说假的，是，我们是不是太有唱的比较好？开玩笑。今天有想好要怎么样庆功了吗？还是部落会有庆功吗？没有，其实我们还没有安排，因为我们当然都不晓得会不会有这个事情嘛。那现在就找，赶快找一个吃饭的地方。现在大家都在找12点后还有开的餐厅啊。真的，对，真的，真的，赶快呼吁大家餐厅不要关，千万不要关。我告诉你，生意就在这里了，对不对？通通都是小鸡蛋了，哎。赶快过来发名片。部落有庆祝的方式。对啊，现在年纪快到，我们从有时候会有一个仪式是报战功，那个时候哦，就是报战功。对，报战功你要唱出来，就是以前呢传统猎人会唱出来说你今年那个攻击啊，你打到多少猎物啊。报战功。对，我觉得换到现代，因为我们没有在山上打猎嘛，我们的职场换到现在了嘛。我觉得对呀，也是这样的方法，希望可以唱给祖先听嘛。哎，是这样子的方式，我觉得。哇，好嗨哦！对呀，真的。最后还是要好好恭喜你得到最佳原住民专辑奖，恭喜马斯卡！半天我们都没有在讲传奇这个。好啦，是推销年纪的，是年纪，好好庆功，谢谢，谢谢，谢谢。最佳台语男歌手奖，阿杰啦！欢迎今年的台语歌王阿杰拉大哥。刚刚一念到你的名字的时候，我们后台全部的人哇，整个欢声雷动，太感动了。做欢喜的啦。对啊。谢谢你啊，谢谢你啊。其实这个，这刚才有一点啊天意啊呢。哦。安怎讲？一定是天意的啦。其实我拢甲唱片公司都无签约啊。哦。我都无啊，你都无签约。我是一个自由心啦。啊，其实咱天龙星讲，我嘛无想要落啊。啊，为啥物？无想要，因为我是感觉讲吼，应该这个年岁啊，应该爱让位啊。哦。我的感觉是，啊，我最近啊足无闲，我拢家己本身伫中南部，我拢咧办餐会。哦。我几乎拢足无闲啦。啊，都有一天吼，啊，我都看到我一对足好的朋友，嘿，的阿妈婆吼。咦，看到因两个背影就对了。安怎？我咧是讲，就是讲哦，要为我这个朋友哦，来写一首歌。哦，是这样的契机。嘿啊，要来甲唱，为因唱一条歌呢。啊，你感觉今年拄食迄金曲啊，有欢喜无？你的感觉有够迄欢喜的 point 无？欢喜的 point， 我很喜欢我的台语都讲出来。欢喜的 point， 有无？欢喜的迄 point 无？其实我阿吉啦有入围，我就感觉足欢喜啊！我就感觉我足光荣啊！呢入围就是被肯定啊嘛。所以讲，我嘛讲啦吼，今仔这个金曲奖，和我丢，甲和少年的丢，迄个感觉也无同款。因为今仔个奖吼有两三个拢是我的我好朋友，嘿啊！今仔个我嘛要甲因鼓励。40多年，我都在等啊，对，我等34年啊。有啊，等真久。真正啦，对啊，真正啦。所以讲，我要甲咱大咧咧，甲咱其他只好朋友讲吼，今仔恁无着，不要紧，
我三十四年都咧无钓啊，对不对？對啊、我都等遮久啊，对不对？對啊，你煞袂堪要等你，对不对？等你一定着恁个啊，对啦。谢谢阿哥阿大哥啦，恭喜恭喜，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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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得奖的是郑怡龙，最佳台语专辑奖，水逆。欢迎我们的台语歌后郑怡龙，我好开心啊！还有制作人何俊伟，天哪，太厉害了啦！现在回到真实了吗？还在飘，感觉我现在胃还有点痛，好像蛮紧张的。好好的来讲一下好了，现在的心情。首先是，其实因为我觉得我身上有很多很多人的爱跟期待，对，那就是我今天不负众望，所以对我希望大家都可以松一口气这样子，对对对。那就是专辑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的参与者，我不确定我刚刚有没有漏掉，对我希望他们也今天都觉得很骄傲这样子。然后我接下来其实要面对的事情就是。下一张作品，就我立对对对，目前正在就是一点一点的写，对，然后其实就得了奖之后，反而就压力大起来，对，就是开始想说下一步应该怎么样才可以再超越这样子，对，所以继续努力。把这逼很紧哎，耶，不要有压力，一定可以的。谢谢。那请问制作人。下一张可应该很难不一样我觉得很难因为我们这张很有趣，就是其实我们是先规划了所有的曲目，在东西都没有的时候，是对他那时候只跟我说哦，他想要写一张台语专辑，对，然后我就好啊，那我想想看，那我就从第一首什么歌长什么样子排到最后一首，就是一份歌单，然后拿去跟他讨论说你觉得这样子好吗，对，然后他就哎，好像不错，那我们就来做看，就是完全是一个纸上谈兵的开始这样。嗯哼，有想好怎么庆功了吗？先吃饱。哦，真的。对，待会那一趴是先吃饱。对对对对，去就是先吃东西。哦、我真的很饿，我饿一整天。很需要我们也是很饿。我也好饿。是。我后悔没有答应要加入你们。我要加入。你还可以来啊，你可以。对啊，你如果有空。都可以来，没问题，谢谢谢谢。这些东西可以先垫一下肚子啦，如果你 OK 的话。好，这是真的酒吗？不是，没有，旁边有。你要真的酒，我们也是有酒。我想喝酒，是可以可以。现在就很想感情，可以等一下好好补充能量一下。是的，非常恭喜两位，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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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佳乐团奖，宇宙人。团奖得主宇宙人，请坐，请坐。谢谢，辛苦你们，今天很辛苦。不会，不会，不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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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到你一点都不辛苦。外面很热。来，如果真的很辛苦，先让你们干杯一下。来来来，这个很重要，这个非常重要，这个要先讲一下。一定要。他才为了演唱会，为什么？他为了金曲奖，他从入围那一刻，他戒酒。为什么金曲算是一种发愿吧？天哪、啊！那今天现在 right now 第一口啤酒就是现在，喝起来！太棒了，太棒了！味道如何？How sad？ 等一下，小玉喝完，我刚才才开。不会吧？小玉很渴哎。没有，其实后来我也。遵循了，我就默默自己也进，也没喝、啊。你也发愿。其实我们各自都有发愿了。是。对啊，我都不好说。他回第一口酒如何？哦，刚刚上台没哭，刚刚喝了差点哭出来了。喝酒比较感动是不是？但是还是要先恭喜你们拿下这个奖项。刚刚有没有在台上有漏掉感谢的人？现在这一趴都可以好好的再补回来。我刚超时两分多，应该没有漏掉。没有，如果真的要把那个名单讲完的话，真的会讲。要讲蛮久，对，但是一路上帮忙我们的人太多。了解，那刚刚有感谢彼此吗？有啊有啊，彼此真的是陪伴这么久。对啊，你的话听起来不真诚。我刚才看他表情。没有，因为我后来访问的时候说，就是真的陪伴这些家伙太久了，然后跟着有一些，我们都把最多时间都花在乐团上面，其实对家人的包容，我其实非常感谢。对啊，主要想讲这个。那待会有想过要怎么好好的庆功？公司全公司大家要吃什么我买单。哇！
可以加入。因为我前天才可以想捞这一段，因为昨天公司那个寄一封信说啊，您的薪水寄到了。很开心，刚好领薪水，刚好把它。好 detail 哦！但是真的非常恭喜宇宙人可以拿下这个奖项，谢谢谢谢。希望等一下好不好，好好的请大家，然后慰劳一下大家。恭喜你们得奖，谢谢谢谢谢谢。最佳演唱组合奖，翠乐团 ，Let's go！ 欢迎最佳演唱组合的得主翠乐团。刚很浪漫呢，还直接这样子给他揪下去，太浪漫了。这样子一起得奖的心情如何？我觉得还是非常不可思议。到现在到目前为止，我还是处在一个就是那个飘在云上。对对对，飘飘的，无法 comprehend 的一个过程。然后刚刚就是接奖到现在这整一趟，很像是一个奇幻旅程。奇幻，你有觉得你现在感觉怎么样？我现在就其实就很像是那个意识跟身体抽离，这么对眼睛解离了。我以为你有比较清醒，就你现在也是抽离。他看起来这么清醒，就是我们的本体还在里面吗？对啊，可能坐在那边太抽离了吧？我在哪？对，天啊！因为他们一路以来也很久，也很打拼很久。一开始是在街头，然后现在走进金曲奖，然后得到金。有没有什么话想对彼此说？哎，对，你们刚才台上有对彼此说吗？我说谢谢，他有。我说谢谢老婆。那你来跟他好好说。我觉得就是也很感谢老公，就是因为有他，所以才让我可以看到原来我人生中没有想过的这些风景。谢谢。我要哭了，关我屁事啊！哭了，你怎么哭了？哎，因为我觉得很感动。你怎么？你好夸张哦！在当一起哭。关我屁事啊！妹妹，因为我觉得压力太大了，就是这样的。谁叫你发表得奖感言？对，关我屁事！我这样的关系，然后一起玩音乐，一起做音乐，还得到肯定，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我想象不到的一种感觉，你知道吗？然后就发生在你们身上之后，然后我要哭了。对啊。好，之后有没有想好要怎么庆功了？先吃东西。对，先吃啊，先吃饱。一人都没吃东西，所以已经订好后面的餐厅了吗？应该是吧。对对对。好好的，对啊，只是慰劳一下自己的胃。对啊，还要慰劳彼此，让他们回去再好好的说说彼此心里话。是的，谢谢你。啊，干嘛？你在放闪了？我们也可以开玩笑，开玩笑。很开心看到你们两个这么恩爱，也恭喜你们得奖。谢谢，谢谢，谢谢。最佳装帧设计奖，臂展营调教。欢迎我们的最佳装帧设计奖得主臂展营，欢迎展营老师。来一张调教这张专辑，陈珊妮老师的专辑得奖了。我跟你讲，那时候我们在看到这个包装的时候，就非常非常的惊讶，说，哎，真的是用一个丝袜这样套在专辑上面。对，来好好讲一下。那种触感真的会带动。我想，我比较想知道你们就是摸到的时候是什么感觉。我会去想说，哎，这个弹数到底是多高？哦，好专业哦。因为女生穿丝袜的时候，想到这个弹数多高，可以解压。哦。哇，这个弹数算用蛮高的。哇，这个太专业了，是不是等级？好专业，这是密度啊，密度。其实我最初就是想要给大家这种感觉啊，就是，但是打开的时候又发现什么东西都没有。哦，对啊，就是对，因为其实珊妮老师这一章是在讲 BDS， 因为我觉得那是比较一些内心的一些事情，所以他你要透过打开装帧，就是里面每一页通通都是跨页，你才可以看到真正的就是内在的。对，所以我很好奇，一开始这个想用这个丝袜当做包装的这个念头是，你自己的想法，还是其实珊妮老师有给你一些？其实我跟他一起合作这么多次，其实我们都是用聊天的方式啊，比如说我们会提出很多种可能，比如说用绳子去绑啊，然后或是用什么样的方式去呈现，然后就刚好讲到丝袜，我们都觉得这件事情好像蛮可以做的，但是只是不知道有没有办法真的做出来，因为它是完全不同产业的东西。是，待会有想要怎么庆祝的吗？等一下要那个有跟那个朋友一起约一个酒吧，然后有包场。哦，有包场的，是不是？你每一组都问，是真的很想 join。没有，我想看到大家就是多约什么类型的 party、啊。他现在选要哪一组的？很好奇耶。在最后还是要好好的恭喜你，谢谢谢谢，得到了这个最佳装帧设计奖，谢谢毕展莹，谢谢。
年度歌曲奖。最好的时光，安普。欢迎我们的年度歌曲奖最好的时光得主安普。安普，好开心可以见到你，是不是也很高兴？我走到，终于走到这一路是吗？是不是眼眶还在泛泪？有一点。是要不要好好分享一下现在的此刻的心情？这是会播出的嘛，对不对？会。就是要谢谢我的爸爸妈妈跟哥哥妹妹。不是这个，我好像有用过。还有李寿全老师，跟赵君宁，还有我的经纪公司连城娱乐。我讲完了，谢谢。我真的好感人啊！今天是怎么了？太感动，因为我很爱安普。上面的这几个人，就是尤其是连城娱乐的老板小蒋哥，真的谢谢这几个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人，谢谢你们陪我一直走到现在。天哪，太感人了！因为我觉得安普的作品都非常的真诚，也很真挚。然后这首《最好的时光》，其实我一开始在得知是在你14岁的时候。写的，然后到后来现在你再把它重新的完成。其实我是真的很讶异，因为这首歌明显其实就不是用来作为竞赛的作品，几乎是放弃了所有编曲技巧或者是作为竞赛类作品的一些需要满足的条件，所以它能够就是得到肯定，我觉得我现在心里有说不出的这个复杂的感受，实在是太谢谢大家了，谢谢每一个人。而且刚刚看到安普感谢这么多帮助过他的人，是不是之后会不会约很多团聚来好好的跟他们一起聚会一下？就因为其实得金曲奖不代表这个小朋友就不用这个照顾，还是要顾小孩的。对，就是如果金曲奖的那个就是得奖的鼓励不是奖金，是免费带孩子一个月的。我以后应该就每个月都会发表一首单曲，我会疯狂的经营下一段音乐路这样子。你这样一讲出来，会有很多人愿意帮忙。对，是的，真是太开心了，恭喜安普得奖，谢谢你，恭喜，辛苦了。评审团长葛希瓦，欢迎今天评审团奖得主葛希瓦，又见面了。这个奖太猛了，再喝一下，把你换真的酒了，真的是真的哦。嗯，这个奖太厉害了，你现在心跳，对，你现在还好吗？现在已经算是放松了哈，放松了，因为我已经想说，我扣子都没扣好，可以休息了，休息了，再看人家表演这样。结果一叫到孩子，来不及开心，对，他现在就很特别，就很平静。他现在很平静，我们很激动。对呀，我们刚看到评审团长的时候，我们整个激动跟什么一样？因为我一直问他们说什么评审团奖？对，我刚刚其实有听到一句也很可爱，他说得了这个奖，好像要继续做音乐了。你干嘛？你本来想休息了是不是？不是，怎么放弃了？放弃？什么拿到奖会放弃？你今天超威的，对啊，儿子家人全部上来，然后你一次拿到2个大奖，对，很给面子，但是运气太好了。运气太好了，对，好，那有没有想要计划说下一张专辑什么时候要开始？立刻问，一定要现在开始了，一定要，就是，你刚刚自己说了，不一定要明年发或是今年，反正就是先开始，随时随地都在。你现在是清醒的，老师，清醒的，答应哦。你看，他放松了，他真的有放松了。刚才啊，你的好兄弟 Maska 来的时候，他知道你得奖，他其实眼眶是有点泛红。对，我其实也是很开心看到他得奖，因为他也是原住民奖项，如果只有我拿到，我可能就会对啊，怎么办，兄弟，怎么办？对，这样怎么聊天？对，这样怎么聊天？很难聊，很尴尬，超尴尬。真的好为你开心，我本来以为你进来第二次会把你儿子带来。哦，还是没带来，你又忘记他。我听说他比你第三次，我本来要去找他，但是很远，很远。对，好，那等一下可以好好去找他了。好，没问题。恭喜葛希瓦，谢谢，恭喜。最佳单曲制作人奖，嘟嘟周以敦。嘟嘟周以敦，欢迎最佳单曲制作人的得主嘟嘟周以敦。里面请，帅帅帅。
来，这边都有点心跟饮料，可以直接先。已经先慢慢准备好了，小健，你们应该很饿了，好不好？我们先。我的水没。来，那是酒哦。这是酒哎。那是酒。对啊，你可以喝吗？还是你们？可以啊，我最爱喝酒。我们刚刚没有跟他们说这是酒，想要直接逼他们喝。有种惊喜，恭喜你们获得这个奖项，谢谢。要不要好好的分享一下此刻的心情？我先说好了，因为其实我今年真的是心情是非常非常的平静，就很 peace， 然后我也没有觉得今年一定要拿着奖回家什么，就我觉得今天就是来参加一个同乐会，因为全部都是音乐圈的好朋友。对，那以敦呢？其实完全没有想过，其实真的是跟都奖一样完全平常心，然后因为做幕后工作，所以在场的很多很多音乐人其实也我也都有或多或少都有参与，其实韦静我也有参与过。哦，谢谢。其中一首歌、欸、我其实也有、欸，我知道每个得奖者进来都在逼他要继续要创作的。我跟关韦静编过两首、哦。是的，谢谢，非常非常的喜欢，谢谢。待会有想要怎么好好庆功？应该是继续引用一些，继续引用一些嗨的音频这样子，对，一定要的。那。我最后我想问一下，没问题，因为我觉得嘟嘟今天造型很美，很特别，你可以让我看一下吗？不可能，这是还有流行的泡泡袜，好帅哦！而且你知道直接性感起来，这是被猫抓吗？这是被猫？这个是我来金曲奖的前一天，我去瀑布，去瀑布，你怎么会去瀑布？我去吸一下负离子啊，吸一下负离子，瀑布是负离子，对，然后我就受伤了，就挂掉了。OK， 好，恭喜你们得奖，好，心情真的平复下来，失而复得，更有那个得奖的重量。谢谢，喝一下，恭喜两位，谢谢，拜拜。The best album producer， 柯智豪，边缘转身术。欢迎最佳专辑制作人的得主柯智豪，老师你好。老师本人好讨喜哦。对啊，很喜感哎，很可爱，怎么会蹦蹦跳跳的进来那种感觉？来，饿吗？渴吗？有。我们先来为你喝一下好不好？来，这个是水，可以放心。辛苦大家，不会，这是以这个真的 Holy Gazai， 对 Holy Gazai， 边缘转身术 Holy Gazai， Holy Gazai 拿奖了，要不要讲一下？哎呀，讲一下现在的心情好了。没有，就很感激啦，很感谢大家，这个就还有注意到我们这样子。是，因为这张专辑我觉得非常非常的特别，就是在它里面的每一首歌都是跟民间故事的一些，你知道妖魔鬼怪，对，然后做结合，帮他们写主题曲。对，在做的当下有没有什么你觉得好玩的地方跟大家分享一下？好了，其实我觉得最有趣的是跟团员们工作啦，因为他们本身每个都很可爱，对，他们很活泼，对，就是很愿意接我乱丢的球哦，就很像在玩宠物狗猫一样，很像在玩宠物跟猫一样，他把同根生丢当做猫跟对 ，OK， 那有没有想过要怎么一起庆功呢？对啊，他们呢？对啊，他们已经开始在吃了，所以等一下就是要去加入他们，是不是？对，相信一定可以玩得非常的开心。对，因为今天晚上也很多朋友在嘛，真的很像一个。你现在选择障碍吗？有没有就都要跑道的话，很多团要去，对啊，嘎一下这样子，对，因为很像同学会，就是因为是去年其实制作也都有一些伙伴们，有如果像台语的有几个都一起合作那样子，是的，好了，那你就赶快去跑团了，准备要去跑团，好的，好，恭喜你，恭喜你，谢谢。最佳华语男歌手奖 Hush， 欢迎我们的最佳华语男歌手 Hush。 随意啦，太开心了，获得这个奖，我相信你一直很想要拿到这个奖，今天终于拿到的，现在此刻的心情如何？我现在蛮一片空白的，其实有在脑中彩排过，想过吗？对，想象过很多遍，然后想说啊，上次上台要讲什么，然后啊，真的叫了，我觉得跟去年还有前年被叫到的那个感觉非常像，就是你只听得到得奖的是哈，然后你就空，就断片，对，
因为你刚刚在台上讲的感言好像是蛮精简的，你有没有现在，因为我们这个节目可以让你好好的再讲一下，讲更多。他听他说现在脑袋是空的，然后逼他讲一大堆，超逼，好像要多逼要多逼，准备一个超长的，挂出来这样子，没事，尽量讲就好，都可以。当然很感谢就是参与这张专辑的所有人啦，因为我觉得是大家一起成就了这个专辑，然后才成就了我嘛，然后也很感谢我家人对我的信任跟放任，然后我特别感谢我的阿嬷，因为从小她就会在家里唱歌嘛，然后我觉得要是没有阿嬷的话，我可能就不会就是那么喜欢唱歌，或者是知道唱歌这件事情，然后也谢谢所有的歌迷啊这样。哇，而且他已经连续现在加这一届的话，你连续三届都拿金曲奖，前两届是作曲人奖，然后这一届又是男歌手奖，对，他等于是金曲大常客了，在这几年来，就是庄家连三拉三七台，真的，你记不记得他上一届也是讲这个，对，那下一张作品有没有在准备了？会不会太逼？不会，他开始深呼吸，因为上一张大概四年前嘛，是。大概就跟奥运一样吧，所以我想听下一届奥运的奥运的感觉。奥运是明年呢？是明年吗？2024法国不是吗？那我可能先去法国找一些人。OK， 可以的，恭喜韩老师，谢谢。最佳华语女歌手阿令，欢迎我们今天最漂亮的华语女歌手阿令。那个腿。坐下都要 slow motion 的感觉。Hello， 大家好，我是2023第几届？第34届。第34届。最佳华语女歌手。来，态度整个出来。哇塞！先跟你干一杯了啦。其实我真的觉得，等那一天回去啊。我们用吞的那个汤锅，哎，为什么我用吞的？不要，就是我。上次他那个节目还用威胁评审，就是敢不给我试试看？哦，真的给你了，心情如何？你刚刚在那个讲台上拿出一个很厚的，有点剧本的感觉。对，因为我准备16年。哦，真的。我从16年新人奖开始。然后到后面入围这么多次，我也要很谢谢我的妈妈，因为她是我的也算是幕后推手。因为我在逐梦的时候，都是她在偷偷的告诉我说：“你去参加。”对，你去参加，不要让爸爸知道，因为我爸爸非常反对我，因为他是警察，所以他就觉得说你要去参加歌唱比赛，可能要穿一些比较短啊，比较辣，所以我爸爸就希望我可以跟他一样当警察，所以妈妈就会说，如果你有什么梦想，你就去。因为妈妈也想当歌手，好可爱的故事哦。对，所以这是妈妈一听到我的名字的时候，她很感动，然后而且又接下来又是我们的部落的丰年祭，然后她在耳朵还有讲了一句话，就说我们有一个金曲奖，我们可以庆丰年。所以我就很感动，对，真的好感动哦！对，一定要好好去丰年祭，好好庆祝一下。会的。好的，恭喜来了！不要再哭了，两位小姐，赶快去找爸爸妈妈了。最佳华语专辑奖 Pro， 欢迎最佳华语专辑奖得主熊仔。又见面了，又见面了，似曾相识，好开心。对，去年到今年，你有记得去年是我们吗？是啊，我记得啊。那你有记得你欠我们一张照片吗？有啊，你那个相机啊，我没有传给你们，当然没有。你有发了我吗？我对不起。没事，可以开个玩笑啦。好，我回去挖一下，应该有。好讲一下，因为这是一个大奖哎，华语专辑，现在心情如何？對對對，其实我刚刚本来。Hush 得奖以后，我还是在跟清风哥开玩笑说，就是因为我本来访问说我
赌他会得。然后清风就跟我说，他有看到我访问这样，我说哇，我连钱都没有赢回来，自己没得到，连钱都没赢回来，钱都没有赢回来。就后来我们两个就陆续得奖。对，恭喜恭喜，很奇妙的。哎，这是一个大奖，有没有想过要怎么好好庆祝？哇，我其实真的没有想到会，我原本。本来是觉得说，唯一一丝丝希望应该在男歌手这样，没想到跟这么多厉害的专辑，这样评审最后会评委会选这张，就是很感谢他们喜欢这样，对啊。做完这张专辑之后，应该就不会再有职业倦怠了吧？而且这是大奖，应该不会。对，最近其实自己心理状态还不错，就是因为其实月初的时候，那时候有。生了比较大的病，然后就开始重新检视自己，然后对自己身体好一点，对，然后把作息调好，把食物吃好，然后把运动做到，就是现在自己其实就是还是状态是觉得身体状态蛮好的，今年没有带相机了吗？其实我有带，但是那在哪？就是没有想说今年也要拍一下这样吗？我想说，还是去年拍不好。欸、其实我觉得去年拍的照片还蛮，应该很有感觉。对啊，是的，非常恭喜你获得这个大奖，照片记得传给我们，好不好？是黄伟晋，谢谢熊仔，谢谢。年度专辑奖，麻辣美的星期二。欢迎年度专辑奖，麻辣美的星期二，吴青峰。来来来，请坐，请坐。我先，很像一个团体耶，真的耶，我们直接出道，还是真的很想要好好的恭喜你，因为这是一个超级爆炸无敌大奖，年度专辑奖，它等于是跟所有的语言的专辑一起，所有作品一起，对，所有作品一起比拼这样。怎么我们两个比较激动啊？他好像还好。对啊，你，我的风格就是差不多。OK OK， 因为我等太久了，恍神了，你知道吗？恍神，来好好讲一下此刻的心情。此刻心情哦，就是关于等一下我们要去庆功宴那家餐厅的菜单，每一道菜已经在我脑中整个晚上浮现了10遍以上，我到底要吃什么吃什么，到底要吃什么。每年金曲奖大概都是这个心情，就是很饿，是非常非常饿。对，而且今天好朋友安普也一起得奖啊。对，那个时候真的很感动，他看进来的时候直接爆，他在泪崩哎，因为他说他在台上他在吼一下，一进来直接 Oh my God 流血花，一秒落泪，真的，他真的一秒落泪。重点什么？他也哭，对，然后关我屁事，他还发表感。所以你现在对我是没血没眼泪，不是，可以喝一杯。我要看到人哭，我才会哭啊。对，然后三二一，我自甘。好，因为身为他的好朋友，我知道他经历过很多不容易的事情，所以在那一刻觉得很感动。就是跟得奖倒没有什么关系，而是看他可以。拥有一些在我们心中最好的时光，让我觉得很感动。是啊，今天也要非常恭喜你获得这个奖项。有没有想好下一张专辑要什么时候开始了？没有哎，拒绝我们，因为这一张专辑非常非常的厉害。对，所以下一张专辑虽然你还没有，可能还没有开始计划的话，其实歌迷们应该也非常非常的期待。对，因为我现在全心全意的就是要冲刺苏打绿的副科，每一天都弄答案弄到我50间。天啊！对，因为我们还有六张嘛，6张专辑，好的，辛苦了，恭喜清风，谢谢大家，年度专辑奖，谢谢。哇，访问完这些优秀的得奖者之后呢，我觉得近距离看到他们在分享音乐的那种热情跟对音乐的热爱，我觉得他们都非常非常的可爱，真的。而且我觉得看他们这样讲，我也找回了自己的初心的感觉，因为我也很爱唱歌，希望我也可以跟他们一起加油。没错，当然我们要特别感谢金曲奖能够提供这么棒实质的舞台，鼓励这么多棒的音乐人。当然喽，我希望所有的朋友们都跟我们一样，享受了一场非常棒的音乐飨宴。GMA Hits 荣耀金曲34，我们明年见。